换过来，换来红龟，换来再一嘴，还佫搞我二个脚头，搞搞，意思讲伊在无啉啦。尔迄阵红龟咬落，从我嘴开开，换来甲关话，吼，这只狗仔一个啉着米酒尔哦，这行路拢有风咧，头起起，拢晒乌目。全省的狗仔，干来身躯炸两支鸡丝，一斤落来吧，啊，一边是炸一支火头鸭咧，啊，用迄个布巾啊包咧。啊，即马在行路，这只狗仔拢会舔。啊，若去撞到边边狗仔搬来哦，这只泰国狗仔就撞歪啊咧。你无看呢？人白只狗仔讲看到啥？这人有人话狗哦，狗仔话你看到恁爸爸无边啊？黑啥？一支火头鸭，一支落来吧，这鸡丝。那边边狗仔全省干来，我有炸钱尔咧。对方一只狗仔就会问：你真狡诈，对咯？我这兄弟狗，罗马狗。全省干呐，我挂牌，基本政务通缉一班。你着我注意嘞，后摆你别行过你身边啊！迄只狗仔讲，狗狗我知，从我边仔边仔，干呐长个迄条狗尾吼，较水个吼，较好看。泰国狗仔都歪啊呢，你是狗尾，意思讲是安尼，你要爱英勇无？意思讲是安怎叫英勇安尼啊？英勇就是把刀边炸鸡丝，斧头鱼啊，行落来吧这。这只狗尾讲，我若爱，你若爱一只迄落。不爱你一路小狗，咬到牙所以，所以这只泰国狗啊，有当时啊养啊，有当时啊养不落来啊。你嘛啤酒一个啉落，又那变到灯红呢。泰国狗啊，想讲安尼我养啊，要来收怕啦。那只狗啊吼，足无胆的啦。到那当中有变的，伊就直直钱就对啦。即嘛吼，直直钱啊，过直直酒无加袂使啦。当等人过来甲放下就翻头啊，不给啦。所以这只狗啊，真看我话是你足巧哩，一顿人拖哩。对着这平民孙国平。